一二三，手中花，蝴蝶双飞。相思泪对阮意浓姻缘，鸳鸯被谈出明月，夜半通声伊直讲歹势，诉一夜酒杯情话，马春风对阮儿浓姻缘，得知我落叶飘过，何事你得开门讲情话？二三四，多情的话山浓姻缘。二三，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推荐介绍给大家的这一首呢，是杨哲先生和向慧玲小姐的新歌《月下姻缘》。哇，中秋节就要到啊呢吼，还2、3日就到啊啦吼。拄啊好哈，来介绍这首呢《月下姻缘》，给大家来听。这首歌是3立8点档天道的金曲片头啊，原唱呢是杨哲和向慧玲，作词作曲呢是好棒棒的石国人老师。这是一首降1调4拍子的歌曲啊，的速度呢是88，都叫有大听到我爱把节奏器打开哈，咚咚咚，1、2、3、4， 1、2、3，手中花，咪瑞咪瑞咪瑞瑞哆，咪瑞咪手中的中呢哈，手动的中呢，它还要延长半拍哦哈。手中花，哦蝶蝶来瑞咪瑞瑞哆来蝶有转音。蝴蝶双飞，蝴蝶双飞，手中花，蝴蝶双飞，啦嗦啦啦哆哆，啦嗦啦啦哆哆哆，啦嗦啦啦哆哆，啦嗦啦啦哆哆，啦嗦啦啦哆哆，相思泪对阮。相思泪对阮，这个对呢只有半拍，所以这个拉哆就要比较快哦。相思泪对阮，咪咪瑞哆哆瑞，咪咪瑞哆哆瑞，相思泪对阮，意浓姻缘。意浓姻缘，请要用国语来唱。这是合唱的歌，对不对？首先呢，女士先来 ，Lady Foster， 女生先唱，唱头前这句，但是呢，伊唱到这相思泪对阮呢，意浓姻缘，请你唱国语啊，来按头前来了，1、2、3，手中花，蝴蝶双飞，相思泪。对阮意浓姻缘，啦嗦啦哆瑞咪嗦啦嗦咪，鸳鸯被谈出明月。这个杨哲唱的是呢鸳鸯被探出明月来，啦嗦啦哆瑞咪嗦啦嗦咪，鸳鸯被探出明月，瑞哆瑞咪啦嗦嗦咪瑞。2、3，夜半通声伊直讲歹势。瑞哆瑞咪啦嗦嗦咪瑞。2、3，夜半通声伊直讲歹势。咪瑞瑞咪咪瑞咪瑞瑞咪咪瑞半拍，然后呢瑞半拍，可是这里又延长一个半拍，所以这个呀呢是第一拍的后半拍才下来。咪瑞瑞咪咪嗦咪瑞哆哆，咪瑞瑞咪咪嗦咪瑞哆哆，
数一夜，酒杯情话，数一夜，酒杯情话。咪嗦啦，啦哆哆，哆来来哆啦嗦。咪嗦啦，啦哆哆，哆来来哆啦嗦。马春风对阮儿弄姻缘。这个向慧玲小姐唱的嘛是台语，但是呢到二弄姻缘呢又搁唱国语啊。顶头一弄姻缘嘛国语，二弄姻缘嘛国语，对不对啊？其他拢台语。好来，数一夜来，1、2、3，数一夜，酒杯情话。马春风对阮儿弄姻缘。换杨哲来，拉嗦啦，哆来咪嗦啦，嗦咪二，拉嗦啦二，哆来咪嗦啦，嗦咪二，得离我竹篱笆外面啊，来。得离我落叶飘过，来再来一次来。得离我落叶飘过，好，来等一下，来，等我把谱拉高一点来。啦啦啦嗦啦啦哆哆啦嗦嗦，2、3，再一次。啦啦啦嗦啦啦哆哆啦嗦嗦，2、3、4。何时你得开门讲情话？何时你得开门讲情话？2、3、4。刚刚这是杨哲唱的，再来呢就换2位男女主角来合唱了，来。Re do re mi so so mi mi re do la do Re do re mi so so mi mi re la do 多情的过山拢姻缘，多情的过山拢姻缘。2、3，来，接下来呢就副歌了。主歌唱完了对，来，我们把主歌整个的连起来，来，1、2、3，手中花，蝴蝶相陪，相思泪对阮意浓姻缘，鸳鸯配，谈出明月，夜半通声伊伫讲歹势，数一夜，酒杯情话。马春风对阮儿弄姻缘，得离我落叶飘过。何时你得开门讲情话？2、3、4，多情的过山拢姻缘。2、3，咪嗦嗦嗦啦嗦咪咪咪瑞咪瑞瑞咪咪瑞咪瑞哆。这句呢有一点点小特别女生呢用台语唱，男生们用台语唱2个人合唱但是呢歌词你看敢若一字无同，若无你我无嫁，做深情的一句话这是女生唱的若无你我无嫁男生呢若无我你无嫁敢若你这个你甲我无同，其他歌词拢同旋律嘛讲男生女生唱同调不是唱不同调。来，我们来试试看这个副歌，来很特别咪嗦嗦嗦啦嗦咪咪咪瑞瑞咪咪瑞咪瑞哆。来，女生唱。若无你我无嫁，做深情的一句话。男生来。若无我你无嫁，做深情的一句话。这一句呢2个人合唱之后呢，男生请继续。咪嗦啦啦哆哆啦瑞哆啦嗦啦嗦咪嗦，嗦啦嗦是一个3连音，半拍的3连音来一声来。咪嗦啦啦哆哆啦瑞哆啦嗦啦嗦咪嗦，其实这是一个转音那我们等一下，嘎啊钢配，嘎啊钢配，轻轻啊嘎。
转转过就好。这句呢是男生的哈，这拉音唱个大呢哈，有一点高啊。女同学呢，如果我们在练一整首歌的时候哈，咱规个手歌拢要练嘛。男同学、女同学当然是拢按头唱到尾，那女同学唱到这呢哈，你若感觉有一点吃力，那简单啦，咱就低8度来唱看卖啦哈。咪嗦啦啦哆哆啦瑞哆啦嗦啦嗦咪嗦咪嗦啦，一生牵你到白首甲光皮。我拄下就是女生啊，因为我是女生嘛，我要唱这男调啊，都有较低对吧？较悬啦哈，我唱得较辛苦，所以呢，我练这句的我在练习这一句的时候呢，我就低8度来练啊。那如果合唱的时候简单呐，这句也不是我练的啊，这句是查甫的练的啊，对，所以我就没有问题啊。来，所以我们练唱的时候，你可以就原 key 来唱，不行降8度，这样不就整首歌都可以学了，都可以练了吗？好，来，我们来继续。咪嗦啦啦哆哆啦瑞哆啦嗦啦嗦咪嗦，一生牵你到白首。首前短后长哦，来，1、2、3，一生牵你到白首甲光皮。如果我上不去，那我低8度怎么唱呢？1、2、3，一生牵你到白首甲光皮。好，换女生，咪瑞咪咪拉嗦咪咪瑞哆咪瑞瑞哆啦。咪瑞咪咪拉嗦咪咪瑞哆咪瑞瑞哆啦，款款的流情意。我们切断从这里来，1、2、3，款款的流情意。有2个字2个音啊，这里有附点了，款款的流柔情意哈，温柔的情意。来，1、2、3，款款的流情意。搁一摆来，1、2、3，款款的流情意。咪瑞哆咪瑞瑞哆啦，藏伫我的手下，藏伫我的手下。这个常在的这个在呢哈，国语是读在了哈，台语的时阵呢哈，这个女主角呢向慧玲小姐她唱的是唱伫我的手下啦，好来，咱2句把连起来来。款款的流情意，藏伫我的手下啊！你在对男主角哈，如果你是女主角，你在对男主角唱这一句的时候，你会不高兴的声音吗？不会，所以你一定是甜甜蜜蜜的唱，对不对啊？为了要让我们的声音甜甜蜜蜜，请这个地方呢哈，嘴角要上扬，要稍微笑一下，你的声音就会比较甜。然后来1、2、3，款款的流情意，藏伫我的手下。啦嗦啦嗦啦瑞哆哆啦嗦嗦2，啦嗦啦嗦啦瑞哆哆啦嗦嗦2、3，啦嗦啦嗦啦瑞哆哆啦嗦嗦2，停。再来呢哈。向慧玲完了就换杨哲，也是一样。这句后边瑞哆哆啦嗦嗦较悬啊。女同学，你练唱的时候有困难的，就请降8度。你一步偏偏我也对你飞，你一步偏偏我也对你飞啊，跟着你飞了哈。你一步偏偏我也对你飞啊，这是原 key 男同学唱的，男同学一起来。你一步偏偏我也对你飞2、3，女同学你比较吃力的话，你要降8度，跟我来。你一步偏偏我也对你飞2。好，接下来呢，2位合唱。瑞咪瑞咪，嗦啦嗦咪2、3、4，再一次来。瑞咪瑞咪2，嗦啦嗦咪2、3、4，那咿呀耶，真心对回。再一次来，1、2，那咿呀耶，真心对回。那咿呀耶2，
真心对花二三四。瑞哆瑞咪拉嗦咪瑞哆二三四，瑞哆瑞咪拉嗦咪瑞哆二三，来生找你在俗间缘，来生找你来生找你在俗继续的俗嘛，在俗间缘，来再一次。来生找你在俗间缘二三四，这个 N 有一个转音，我要带进来啊。我们唱到这边呢，主歌副歌都唱完了啊。那接下来呢第一遍我们看到高帽子一这里这个31小节呢，高帽子1、2、3都唱它啊。那个高帽这个1呢32小节。只有高帽子1，只有第一遍的时候，只要要走这边啊，乐曲要走这边间奏7小节，然后反复又从哪里？又从头水中花，然后呢又唱呢，来生找你在俗间缘，高帽子2还是要唱这小节 N 2 3 4，隔壁这个不要了，对不对？要跳这边1、2、3。若无我，若无你，我无嫁，最深情的一句话。这女生唱的啊，男生呢同一时间共同播放，2个男人都要唱，2个人啊，男同学跟女同学都要唱。男生要唱什么？若无我，你无嫁，最深情的一句话。继续。一生牵你到白首甲江皮，款款的流情意藏伫我的手下。你一步偏偏我也对你陪儿，那伊爱的真心对花2、3、4，来生找你在俗间缘2、3、4。FINE 唱到这边呢，2遍半就唱完了啊。我们刚刚呢已经逐句的教唱第1遍，来，我们来反复唱第2遍和后面的半遍啊。来，那这边呢这边请注意看，来生找你在俗间缘4拍了后呢继续间奏7小节，然后反复7小节，反复节呢，这个7小节结束呢反复要在这边。1、2、3，手中花，蝴蝶相陪，相思对阮意浓姻缘，鸳鸯配，谈出明月，夜半通声一直讲歹势，数一夜，酒杯情话。马春风对阮儿浓姻缘，蝶离我落叶飘过，何须你打开门讲情话2、3、4，多情的话他赞浓姻缘2、3。好，接下去副歌来。若无我，你无嫁，最深情的一句话，一生牵你到白首甲江皮，款款的流情意藏伫我的手下。你一步偏偏我也对你陪儿，那伊爱的真心对花2、3、4。来生找你在俗间缘2、3、4，1、2、3。若无我，你无嫁，最深情的一句话，一生牵你到白首甲江皮，款款的流情意藏伫我的手下。你一步偏偏我也对你陪儿停。那伊爱的真心对花2、3、4，来生找你在俗间缘2、3、4，停。这样子呢，唱到这里，这首歌2遍半就给大家介绍完毕了哈。
轻快好听，对不对啊？又配合呢中秋节的前夕啊，来唱这首歌最合适了哈！欢迎大家呢快去 YouTube 呢欣赏一下哈，杨泽涵、向慧玲两位的合唱，再回来学唱这首歌。哎呀，中秋节的时候就可以两位啊，跟你的安娜达，跟你的好朋友一起来合唱，来给那里介绍大家这首《月下姻缘》，我们就到这边结束，谢谢大家，下回再见，拜拜。